2026年第二季，这家公司 GAAP 净利年减约 42%， 传统现金流折现模型算出的内在价值只有 78.6 亿美元，但华尔街卖方共识目标价约在242到255美元，最高喊到337到340美元，最低约170到180美元，整体评级偏买入。这家公司叫 Centrus Energy， 美股代号 LEU。 我知道你听到这里会想，获利明明在掉，凭什么给这么高价？这期节目我把它从护城河更新的财报筹码到估值更新出来，看完帮助你重新理解在这波核能复兴里什么叫卖水人。我自己的策略是适合战略性配置，但我考虑用分批长期扛波动的框架去碰。理由一句话， Centrus 是北美目前唯一拿到美国核能管理委员会 NRC 许可，能以美国自有技术商业化生产高风度，最高约 19.75% 高浓度低浓缩铀 I6 并以实际产出的企业。 AI 资料中心要的是24小时不断电的零碳基再电力，这逼着小型模组化反应炉 SMR 提前部署，而 SMR 要烧的高风度燃料，目前西方世界在北美具备完整许可与实体产线的主要就是 Centrus， 还有重要的订单。截至2026年6月底，公司在手订单高达45亿美元，排程一路排到2040年。这不是画大饼，是已经签下去的合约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Edward 的公司研究频道，希望我们共同打造一个既看数据又听故事的交流社群。如果你希望看到我更多的研究内容，现在点个赞，算法会让更多被资讯差忽略的人看到。点赞订阅这个频道，让我有动力继续做下去。毕竟像我这样不喊单，坚持分享自己的客观分析的视频算法不喜欢推荐。商业模式与护城河，先讲它靠什么赚钱。 Centrus 是双引擎，第一个引擎是低浓缩铀 LEU 板块，做的就是分离工作单元 SWU 跟天然油的销售，供给全球既有的商业清水反应炉。这块走多年期合约，价格有固定价，也有跟市场指数挂钩的浮动价，防御性很强，是基础现金流。第二个引擎叫技术解决方案板块，这才是故事的本体。它在俄亥俄州皮克顿营运美国离心机场，生产 U235 风度介于 5% 到 20% 的 KLU， 这是下一代 SMR 和微反应炉的关键燃料。有3个地方可以强调一下，可以看成 Centrus 的护城河第一监管特许权，北美目前只有它拿到 NRC 授权生产高风度，最高约 19.75% HALEU， 并以实际商业示范产出。核能产业合规门槛高到什么程度？新进者要拿到同类高风度执照并完成实体产线，估计要5到10年，还得砸数亿美元。这道墙短期内很难被追上。第二，自主技术，它的 AC100M 气体离心机是美国自有知识产权，能灵活切换 LEU 和 XLU 产线，而且完全符合美国国防对本土技术起源的法定要求。这点很重要，因为这让它绑定了国安叙事。第三，非稀释的资本结构，它把客户的商业预付款跟联邦政府专案资助绑在一起，大幅减少去公开市场发股票筹钱的需求，扩产却不随便稀释你我的股权，这在成长股里很罕见。最新财报拆解，来看2026年8月5日公布的第二季财报，这里有个反差，你得盯着数字听。第二季总营收1亿7610万美元，年增 14.0%，比市场预期的约1亿4980万美元高出一截。其中 LEU 板块营收1亿5340万美元，年增 22%， 是主力推手。技术解决方案板块2270万美元，年减 21%， 主要是 HALEU 示范。合约过渡期的收入空窗，重点在获利。Non-GAAP 调整后，每股盈余 1.77 美元，大幅超过市场对调整后获利的预期。
GAAP 归属母公司净利只有1680万美元，摊薄每股 0.77 美元，比去年同期2890万美元掉了约 41.9%。 听起来矛盾对吧？同一季调整后大超预期 GIP 却年减40%，关键在费用。这季为了加速建产能，销售与管理费用多了约1280万美元，来到2620万。先进技术开发费用多了约750万美元，来到1080万。这些是盖工厂的钱，不是本业烂掉。所以看这家公司得看 non-GAAP 的营业性口径，别被 GAAP 的扩建费用吓跑。订单现金与指引，再来是真正让多头兴奋的部分，订单和现金。截至6月30日，总订单储备45亿美元，其中37亿是 LEO， 8亿是技术解决方案。更关键的是，那约30亿美元的潜在 LEU、HALU 承诺，已经有24亿转成确定性合约。现金方面，公司握有19亿美元未受限现金，资产负债表是净现金状态，零净债务。这在重资本扩产的公司里，等于给了他犯错的缓冲。管理层重申的2026全年指引，总营收 4.5 到 5.0 亿美元，资本部署 3.5 到 5.0 亿美元，全部砸进皮克顿和奥克里级的离心机设施。皮克顿的净新增员额从原来的超过100人上调到175人以上，这些都是认真盖产能的信号。这里补一笔最近的实质进展，不是画饼。7月1日正式签下能源部 DOE 9亿美元的黑 AEU 浓缩合约，含选择权总值最高到 10.7 亿美元，标志它从示范跨进商业量产。6月中还提前2周完成示范，合约最后900公斤 HOEU 累计产出超过1900公斤。8月6日再签下 X Energy 的长期供货加预付款合约，从2030年开始供燃料。这笔预付款直接挹注它的产能扩建，是非稀释资本。为什么它是独占不是领先？讲完财报，进入重要的观点。它的稀缺性是独占级，不是领先级。全球浓缩铀是寡头格局，玩家就4个，俄罗斯的 Rosatom， 欧洲合资 Urenco， 法国 Orano， 再来就是 Centris。 随着美欧立法禁运俄罗斯铀产品， Rosatom 在北美市场的份额被迫归零，吐出来的是巨大的供给真空。 Centris 在传统 LEU 是关键本土替代者，在高丰度 HAL 这块，它是北美目前唯一有 NRC 高丰度许可加实体产线并已产出的西方企业。那么雷说法 GLE、Silex 跟 Cameco 合作会不会取代它？根据我们与一些专业人士的分析，那技术还在试验阶段，离商业化加拿到 NRC 授权还要5到8年，中期技术被替代风险极低。换句话说，它的护城河有时间锁。产品案例与筹码智力，这里有一个案例 X Energy 的 XE100 SMR 和 TraceOX 燃料厂，2030年起的 LEU 加风度约 15.5% 的 HLU， 指定由 Centris 从皮克顿供货。这不等于未来可能是已经签下去还待分期预付款的商业合约。预付款这招很妙，客户替他出扩产的钱，股东不用被稀释，机构持股比例约5%-5%至7%区间，依最新 13F 有所波动，而且筹码正从短期交易型资金流向长线被动和产业资金。前10大 OneEgg 约 8.28%， State Street 约 8.22%， BlackRock 约 7.60%， 加拿大枫叶银行约 6.81%， Mirai 约 6.41%， 都是 ETF 和长线盘在家。对冲基金这边很有戏，西蒙斯的文艺复兴科技家仓约 74.71%， Baird加约 77.49%， 桥水小幅加约 11.88%， 但第一哨砍了约 61.88% Citadel，
砍约 33.3%， American Century 砍约 57.7%。 这个分化我理解的是，看短期 GAAP 获利的人获利了结，看长期战略位置的人接走筹码，股价中长期的底部反而因此更扎实。这里面也让人安心，执行长 Wexler 把 Halo 示范案提前交货，锁定 DOE 和 X Energy 合约。他2026年拿到1712单位限制性股票，分期到2029年归属，跟长期股价绑一起。财务长提南利这季只透过 ATM 适时融资约5390万美元，没有盲目稀释，还维持净现金。高管近3个月没有异常，主动抛售。反方观点，这部分很重要，因为看多的人最容易忽略风险。空方逻辑很实际 ，X Energy 这些客户的浓缩铀交付要2030年才开始，短期根本变不成 GAAP 净利。这季高额的 SGA 和研发费用会持续压抑短期利润率。2026 Q2 的 GAAP 净利年减约 42%， 不是单季意外，是扩建期的常态。它的营运高度依赖联邦预算和 DOE 拨款，政策一转向，扩建资金就会被撼动。还有3个具体风险：客户集中度、SM2 执照审批若延迟，海乐 U 实际拉货时程就往后拖，政策预算风险，以及费用持续侵蚀短期净利率。什么信号可能会改变观点？3个监测指标：第一，2026年底前 Oak Ridge 首台 AZ100M 新力晶机有没有组装完成？第二， DOE 那9亿美元合约的后续拨款时程。第三，他能不能再跟 Oklo、Tyra Power 其他 SMR 开发商签下新的预付款合约？这3个任何一个明显落空，多头论点就要打折。我的立场，我的策略是分批长期扛波动。技术面上，股价在170到174美元区间有强劲支撑，这季因费用上升引发的股价震荡，对长线资金反而是折价建仓窗口。我个人会把单笔金额拆小，逢回落才加，不追高。本研究仅供讨论分享用途，不适用投资建议。估值这块最有戏，用 DCF 假设未来7年营收年增4 6%， 终端净利率 22.5%， 折出内在价值只有 78.61 美元，看起来股价大溢价。但 DCF 的盲点是它只算现有 LEU 现金流，没计算 Centros 作为北美高丰度 Halo 关键供应商，在2030年后掌握庞大 SMR 燃料市场的实体期权价值。华尔街主流改用分部加总 SOTP LEU 基础业务，给2027年预估 EBITDA 约 13.5 倍。海路特许业务用45亿美元，订单乘远期市销率约5倍，再折现加回19亿净现金，导出公允价值区间约257到340美元，这跟卖方最高目标价几乎吻合。分析师评级篇买入约11到18位分析师追踪，多数给积极或中性偏多评级，共识目标价约242到255美元，隐含约 30% 上行空间，最高喊到337到340，最低约170到180。近期 Stifel 在8月25日把目标价从246下修到216，但维持买入理由就是扩建期费用上修，这种降价但续喊买，恰恰说明卖方纠结的是时点，不是方向。最后总结一下 Centros 的本质是在核能复兴和去俄罗斯化交汇点上，一张有监管牌照、有自主技术、有非稀释资本结构的独占牌。它短期获利被扩建费用压着，但45亿美元长约，19亿现金 DOE 加 X Energy 的确性合约，把未来15年的营运底线钉死了。我看多，但用分批长期的框架碰，因为2030才开始变现，这件事本来就需要耐心。如果你觉得这一期帮你看懂了一家又爱又怕的公司，
现在点个赞，算法会让更多被资讯差割韭菜的人看到。订阅这个频道，我把硬核财报讲成人话。点赞订阅这个频道，让我有动力继续做下去。毕竟像我这样不喊单，坚持分享自己的客观分析的视频算法，不喜欢推荐。本研究仅供讨论分享用途，不适用投资建议。我们下期再见。最后留一个问题给你，在核燃料供应链里，你是看好上游采矿的 Cameco， 还是中游浓缩的 Centrus？ 为什么？留言区告诉我，我整理后下支影片回你。